好，我是灵芝大小姐，我是小叮当的妈妈。今天我想跟大家聊聊关于买年货这件事情啊，因为这两天呢，我周六周日都在看年货，我也不知道给家里人买一些什么。然后像我给我爸买了关于那个中老年人喝的这个奶粉，然后还买了这种小面包啊、小蛋糕，就是早上可以吃啊，或者晚上饿的时候可以吃啊，填填肚子。然后我还给我爸买了这个，就是他不是经常咳嗽嘛，那个外贴的那个东西，然后给他买了2家的不同的，一个是进口的，一个是我们国产的，然后不知道效果怎么样。如果效果可以的话，后面我就会买更多，因为我现在就各买了1份嘛，然后试用的那种感觉。然后呢，我还想要不要给家里面买点别的，因为我知道像什么吃的这一类的话，小零食啊、干果啊、坚果，我弟他应该都会买，然后我不想买重复了嘛。然后我就不知道再买一些什么东西可以作为年货，尤其是家里老人，可以吃，因为我今年可能不回家过年嘛，然后想给他们买点东西，但是呢，买了一些，但是感觉买的还是太少了，就是想再多买一点，但不知道买什么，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好的建议啊？然后不知道他们需要一些什么东西，尤其是上了年龄的，可以对他们营养啊、保健，因为像我妈的话，她本身就懂的东西不太多，就比如说我给她买一些补品，她不会吃也不会用，然后我在想买一些这种简单一点的东西，就直接能吃能用的，就不要那么复杂，因为稍微比如说让她去炖啊去用，她不会，所以就导致买了她也不用，或者直接送人了，我就觉得有点浪费。然后像老年人嘛，身体肯定都没有那么好的，然后不知道买一些什么东西会好一点，不知道大家有什么好的想法的，也可以给我多多提建议啊，或者留言。毕竟买年货，我自己的年货我还没买呢，我准备过2天吧，就下周过完的话，应该就马上过年了，然后到给我自己也买点东西，但我还没想好。我想先给家里人买嘛，我也知道我不买的话他们也不缺，但是我就想买一点东西给他们，万一我买了这个东西他们是需要的呢？因为有的时候就意外嘛，就是万一我买的东西是他们需要的，比如说像我爸那个这样咳嗽那个贴，万一那个贴很好用呢，我后面是不是可以给他多买一点？但是我又不知道什么样的东西比较适合年纪大上了一定年龄有需要的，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想法，或者是日常生活中比较常用的。因为不回去嘛，然后不知道买点什么东西。买衣服嘛，就是这个东西不太擅长，就是我不太擅长给他们买衣服，所以我也没有买。我在想要不要给他们到时候买那种保暖的内衣、内裤什么的，保暖的这个秋衣秋裤要不要买这个东西？所以我也不太确定，不知道要买些什么。因为衣服我没有给他们买过，就是要买点吃的，买点用的。还有什么需要的吗？就是不太清楚。然后等到过年的时候再给他们发个红包吧。就是有些东西我不知道你们想要什么，你自己花钱自己买吧，我是这么想的。但是呢，买东西我觉得也应该买一点，不知道大家有什么好的建议。好了，我今天分享先到这里，拜拜。喜欢我记得